最新进展，终于啊！哦，有起色了，结果还是要靠卫生纸加油啊！你忘记带我那个喷枪了，你那时候有带瓦斯也忘了带。冰冰冰！现在以后就知道了。我觉得卫生纸先4、5个点有没有？当火种这样。当火种，然后先丢着，那你从一边开始点没关系，它烧到那个地方，就越来越多，扩散。你这样讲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烧完火又灭掉，那比较好笑。这是很难说的，我跟你讲。但是1200公尺的氧真的是不够啊，难怪我心跳很快啊。我们都是稍微动一下。